饭给来碗羊汤。200一公斤。哇，这么贵啊！熟肉小伙子，要碗多少钱呢？来碗30的吧。30是吧？对，30你都吃不了。我们羊血免费。啊，羊血免费啊！哎，羊血免费的。这好，多加多加。当然可以多加点，这个是免费的。可以多加，那就多加，不要可以。多加，再来一块吗？再来一块是吧？啊，对。哦，这么不要脸的，我还没见过。是吧？第一会儿见啊。第一会儿见，第一会儿见。就是不要脸的我见过，这么不要脸的还没有。老板还有啥免费啊？汤也免费，大饼也免费。小伙子，我看你面相，你比较缺腰子。是吗？哎，对。那行，补补。腰子是按重量的，装腰子也是，221公斤，这个是称重的，先放上来。都一样的。哎，对。我看你比较还缺，再给你来个羊宝。你看我比较虚是吧？对，羊腰、羊宝。完了，再来个羊宝，一个羊腰，一个羊宝。你看，这才18块钱。这啥？这是羊肚头。羊肚。哎，对，这块最好了，肚头啊。啊，这些加起来才20多块钱。你看，这都是青山羊，羊肉现在40块钱一斤啊。还是好羊肉。我们煮熟了，只出一半。羊肉现在光成本管到80，我们只收你羊肉钱，然后羊血、大饼都是免费给，还挺实惠的嘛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啊，来吧，不要光听价格，小伙子，按斤卖的东西啊，从来都不贵，知道吧？行，但是满满一碗，满满一碗，让助理给烫一下。助理挺好看，挣的不少吧，老板？老板大的，刚刚工的，他是我老板。哎，对对对对。老板，这一天能卖多少碗？一天就5头羊。你看后面排着吃不吃饭的人。小山羊，这是纯的小山羊啊。大饼免费，对，汤也免费，这一锅你能喝了都行。大饼你能吃多少吃多少。行。大葱也免费。香啊！大葱也免费。大葱也免费，小伙子。香菜也免费。我爱吃葱。再给你来一把。嗯，对。我也爱吃香菜。那再给你来一把。你老板真大气。这么不要脸的，我第一会儿。饼是吧？能过一张吗？可以，只要你能吃得完就行。先拿一块，一块一块拿，小伙子。嗯，那你给我加这一块吧。我给你送过去。